陪你玩什么？玩了。爸爸陪你玩捉迷藏。好呀好呀好呀，好呀，听好了，那我数一二三，你赶紧躲起来啊！好，数了啊！一、二、三。我这女儿笨蛋傻瓜。爸爸，你又骗人！你快陪我玩了。这次真的跟你玩。好，1、2、3，哼，我要赶紧抓到你，抓到你之后，我要赶紧睡觉。在这里，哦，怎么不在这里呢？哎呀，到底躲哪去了？爸爸，我好热呀，要不我们去吃冰淇淋吧？吃冰淇淋，走，月儿。